面上可以看到，骑士来到路口，似乎要右转，这时整台车突然不稳。当时车上搭载物品，骑士想稳住车身，却还是没有成功，就这样连人带车摔倒。大马路上，当时车来车往，其实赶紧是先把倒在地上的物品搬到路旁。这时远警经过，也立刻停车协助帮忙，现场指挥提醒民众注意，并且跟骑士一起把散落的物品还有机车先移到路旁。事发在12号上午11点多，正值台风接近期间，74岁的骑士骑机车搭载物品要前往自家经营的商店，没有想到说突然刮起一阵怪风，把人车吹倒。刚好远警经过，即刻救援。为了安全起见，除了协助骑士把东西重新固定好之外，也陪同回到商店，以防再次被风吹倒发生危险。